录屏我就那放游戏音乐加那啥了，加那个游戏音效了，因为让大家听一听这个音效改完以后是什么效果啊。今天又提前开播了啊！我录屏白录啊，白录啊，棋盘啊，棋盘。为什么进来以后我的长老装的不让我穿了呢？几个意思啊？瞧不起我呗？改版以后的金蛇。好快，好快，好快！啊，铃铛声音，铃铛声音挺好听的啊。冲锋！我吃了个大，还行吧，感觉还行吧。冲锋距离挺远，但是冲不到。跑啥呀？个人觉得还行啊，大招没看出来变，大招声音反正不是那个钩子的声音了。我没连好啊，我菜了。我又没连好，对不起啊，草率了。他最后一下无视格挡把人拉回去。说实话，哎呀，这破防比之前快多了，这破防比之前快多了。有脏东西是吧？现在这破防的确比之前快多了，快很多啊！我感谢哥哥续费的阅读会员。他为什么不倒地呢？他退了，行吧。